我大家如果等一下想去的话呢，可以跟随旁边的工作人员脚步，但等一下才能去哦，等我主持完才能去，好不好？接下来是第二个，是报上你的学号。现场朋友，只要你有学生证，不管是现在的还是之前的学号，之前的，你之前的是多久以前？20年。没关系，后面找得到我们一样给你换，好不好？来，只要学号里面呢有5310这四个数字呢，就可以到服务台来兑换奖品哦。如果你的学号就刚好就是5310的话呢，可以获得一支指定角色的虚宝。最后一个就是最简单的啦，各位朋友，现场手机里面都下载了我们转校生了吗？如果还没有的话，请一定要下载哦。除了可以感受游戏的魅力之外呢，也可以凭着我们的 UID， 游戏里面的 UID 到服务台，就可以兑换我们的抽奖券哦。抽奖券可以抽什么呢？在今天我们要抽出的是 iPhone 以及东京的双人来回机票哦。这么棒的活动呢，真的就只有下载转校生才有了，现场的朋友们千万不要错过咯。那请我们的工作人员帮我们拿下去，谢谢。好的，那么在今天活动中呢，除了有刚刚在上述这些现场的活动，以及我们大舞台呢也会有不间断的活动，让大家一起来玩游戏拿奖品哦。在小剧场，在后方的小剧场呢，就是会有我们的 coser 见面会哦。那今天呢，在大舞台这边呢，我们邀请到了颇为知名的 coser 以及实况组，跟大家一起来同乐哦。接下来，请大家用热烈的掌声一起来欢迎我们的 coser。